那个是做工资的。哦。有路哦，这边有路啊。拍不起来了。你说真的拍不起来。 我觉得今年有点微弱。今天怎么都用开灯的？那我这边嘛，这个。真低。金针菇，金针菇。将近2、3公分。什么2？怎么一直都是2啊？这是大乐透的号码。嘟嘟嘟嘟。今年好像有点省。我很久没看了。我每年都有在看啊。哦。我觉得前年好像比较好看一点点。101灰球场的概念，有啊。